主料，低筋面粉132克，红糖60克，杏仁45克，黄油80克，辅料，蛋液25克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将杏仁放烤盘上150度烤5分钟，黄油用打蛋器搅打松发，红糖有颗粒状，过筛下成为细腻状态。将红糖放入打发的黄油中，用打蛋器搅打均匀，加入低粉搅拌均匀，放入烤好的杏仁拌匀，把面糊整成长方形，放入冰箱冷冻一小时左右，取出切片，放入烤盘，烤箱预热160度上下火25分钟左右。烹饪技巧，红糖最好过筛，会比较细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